今天我们搞一搞我买的这个面包子，每天有空的时候就给它抽空搞一搞。前面都没有装，因为离合器的分离轴承有点小，到时候要换。如果你们车打方向的时候，感觉前面减震器的位置出现梆梆，就是像弹簧的声音，那就是减震器的这个顶上平面轴承坏掉了。因为我们打方向的时候，这个减震器弹簧是要跟着转的，然后它顶部是有一个轴承的，轴承磨损以后，它就会转起来非常吃力。我们换这个减震器的平面轴承的时候，得先把减震器拆下来。这个减震器基本上都是成对的换，当左边坏掉了以后，其实右边寿命也不长了。这个螺纹上全是这个泥巴，得给它刷下来。不刷下来的话，这个螺纹被这个砂石卡住以后，螺丝会很难拆卸。喷上冲动剂，然后把这个 ABS 的线束给它去掉。好，叉儿油碗也给它去掉，扣子给它去掉。我们现在拆减震器的固定螺丝。把螺丝推一颗出来，然后留一颗以后，我们先把减震器上面3颗拆掉，就这样挂在这儿可以了。只要这个线束啊、油碗还有半轴不要扯到就行了。然后我们一只手这样拖住减震器，然后呢把这个螺丝最后一颗拿来以后，我们把它拿下来，这个减震器下来了。坏掉的就是这个中间这个，就拿一个新的来。你看，减震安装轴承，它是能转动的，看到没有？我们现在开始更换，差不多就这位置。这个弹簧的力量是非常大的，所以说一定要夹好，这个很危险，守住它，然后定住中间点。好，我们松这个螺丝了，使劲儿，好。对中间这个螺丝啊，千万不能用这种风炮去打，因为打的话，减震器的芯子会跟着转，容易把减震器芯子转坏掉。顶上这个螺丝拿掉以后，把这个层芯子慢慢抽出来，把上面全是泥刷一刷。这泥为什么要刷一刷呢？因为泥太多的话，它会慢慢磨损这个减震器油封，造成漏油。好，我们测试一下这个减震器是不是好的，然后它能慢慢回弹，就说明是正常的。然后更换这个轴承，把这个拔开来，这个叫顶胶，这个叫轴承。我们今天就是换它，就是它坏掉了，看转起来的时候非常涩。顶胶上面给它清洁清洁，轻的直接往上一放就行了，怼上。怼上以后，要注意这个弹簧千万不能装错，这个台阶的位置要正好，转过来跟这个弹簧对住，然后我们把螺丝上，螺丝给它锁紧。现在把这2个螺丝松掉，这是更换完成了。我们安装的时候跟拆卸正好是相反的顺序，我们先把这3个螺丝给它带上，带上以后给它锁紧，然后我们把它调整到合适的位置，先把这2个大的螺丝给它装上，然后把这个线束给它打上。今天我们这个减震器的平面轴承就算更换完成了。当然，其他的减震器上面的附件都是像我这样操作。你们还有什么其他问题，我们可以评论区讨论一下。